兄弟们，这次真的要感谢和平精英了。我觉得舒尔南冲突是我打过最简单的一张地图，只需要随随便便几分钟就可以拿下1000多万。这把还是我没怎么搜地图就赚了800多万，还有舒尔南钻石。由于背包满了，我都没怎么开箱子。就看我这把单人4排是如何打的。开局一共有4个复活点，也就是4个队，总共就是16个人。当然不排除像我这种单4或者双4的。咱们跑到红门这里，静静等另一队到来就可以。仔细听，已经来人了。由于咱们打的是单4，直接补不给机会。这家伙也是全掉了，直接拿上。咱们把舒尔南钻拿到身上之后，直接去找人。说白了就是猖狂，能知道我的位置又咋地？能打过我吗？前面有个人，咱们尽量打提前枪。说实话，左边打右边是真的挺难的，差点没打过。附近还可能有人，咱们先把药打上。好家伙，直接给我来了2个脚步。这个人在打药，说明他们刚刚在和别人打架。咱们直接乘追击，绝对没多少血量。OK， 轻松拿下。这包说实话我都懒得舔，咱们拿个黄金狗牌就直接走就可以了，装备不要了，只拿变卖物就行，装备咱们就留给有缘人吧。刚想摸箱子就被偷袭了。他已经残了，咱们直接上。竟然还有队友，咱们丢几瓶火封他走位。出来了，直接打。这波本来想修脚的，但是他没漏，咱们直接莽了。一波拜佛直接拿下。又掉了这么多装备，不过咱们根本拿不下，只拿一个黄金狗牌就可以了。基本上已经清图了，咱们把箱子开个7788直接撤离。说实话我都懒得开箱子，很多装备拿不下，很多变卖物也拿不下。说实话，有没有粉丝和我一起啊，帮我在后面捡装备？又是轻轻松松800万。箱子懒得开，不然少说1500万。8颗蓝钻还行吧。舒尔南冲突实在是太简单了，兄弟们。